好，我是佳佳，我现在来到了甘肃的敦煌。敦煌是河西走廊最西端的一个古城啊，也是一座有千年历史的城市。我今天呢打算去租一辆车，从西往东走一下河西走廊。师傅，这个敦煌啊，我看到那个楼都不是特别高，是政府统一建设成这么高的吗？还是怎么样的？对，政府统一建设。他是不让修高楼？不让修高层。最高能修几层？12层。敦煌人口本身要再不多，修了再高也没意思。总人数不到，也不到20万人口。哦，终于等来了我租的这车啊！今天好不容易租了辆车，结果下雨了。刚刚来的时候，出租车司机说啊，敦煌这个夏天下雨的时候超级少，顶多下点小雨，连地都打不湿。今天看来下了半个小时吧，地面就湿了。看来我还真的是太幸运了。来河西走廊自驾游无疑是最合适的方式，走国道不走高速，感受车窗外的荒漠戈壁，感受星星点点植物的顽强。更重要的是，国道沿线有很多遗址，它们默默地在路边等待了千年。敦煌是一个没有郊区的城市啊，从敦煌一开出来，就看到的全是眼前的这种啊一望无际的这种戈壁，而且开在这种路上啊，就是路非常的笔直，一眼看不到头的感觉。这种路上开上去就让人很恍惚，就是不知道开了多少公里的。我们现在要开大概2个多小时啊，前往我今天的第一站就是玉门关，开了可能有接近1个小时的样子了。一路上基本上看不到有任何的村庄啊，或者是有人类生活的痕迹啊。太冷了，今天我真的是太幸运了。人家敦煌人都说啊，这敦煌这个地方是夏天不下雨冬天不下雪的地方，特别的干旱。但今天租了辆车打算去玩的时候，今天就下雨了，而且温度也特别低。现在快下午5:30了，我才来到这个玉门关景区啊。大家看到前面那个不远处的那个土堆了没有啊？那个就是玉门关，它距今已经有几千年了，所以说现在依旧能够看到这么一个土堆，也算是非常的不容易的。因为在这个非常荒凉的大戈壁上啊，没有开发，没有过度的一个对大自然的一个破坏，所以还能够看到这样一个土堆。它这个名字呢是来自于这样一个说法，就是据说西汉的时候啊，张骞通了西域之后，新疆和田那边的和田美玉一些宝石就通过这条路进入中原，所以说这个关口这个关隘叫做玉门关。从敦煌市出来之后啊，开车过来可能1-2个小时，现在感觉嗓子就特别的干，所以说这边的也不是太适合就是人类活动。可能古代的时候这边的气候要好一点啊，然后这边有一些关隘啊，有一些军事堡垒啊之类的人类活动的迹象，但现在的话就是特别的荒凉了。王之涣的《凉州词》中所写，羌笛何须怨杨柳，春风不度玉门关，说的就是这里。当时汉朝最西端的海关，驼铃悠悠，人仰马嘶，商队络绎，一副盛世繁荣的场景。其实在西汉初年这个玉门关刚刚设立的时候啊，这个附近的环境是和现在完全不一样的。那个时候水草丰茂啊，还是非常适合人类活动的。现在看来这个地方是一望无际，非常的平整。可能很多人来了这之后会有这样的疑问，就是为什么会这样一个很非常重要的一个关口会设立在这样一个一望无际没有任何遮挡的地方。因为有一句话叫做一夫当关万夫莫开，作为关口设立的条件应该是非常严格的，就是需要有非常险要的自然条件作为阻挡的，但是这并没有。其实在这个附近呢有一条非常出名的河，就叫疏勒河。刚刚我从那个河边的大桥上面已经走过了，那个河谷上是非常干的，就是只能看到河床的痕迹，现在是一滴水都看不到。但是在西汉的时候，这个地方呢疏勒河的河床是非常的宽阔的，这附近呢也有非常多的大大小小的湖泊，所以这个地方玉门关设立在这个位置就是为了锁住这些宝贵的水资源，把这些水资源都控制在自己的范围之内，让即使有那个外敌入侵也不能让他们把这个水资源给占领了。这座在荒漠中默默等候了千年的土堆，
其实曾经被历史淡忘，失去了姓名。宋朝时，西夏控制了河西走廊，从那之后不再有人驻守在此，这里逐渐被废弃、被遗忘。后来没人知道失踪的玉门关在哪里，也没人知道这座在敦煌90公里外的土堆叫做什么名字。在进入这个玉门关景区的门口啊，有一块铁板，上面写了这么一个时间点：在公元19世纪末20世纪初，斯坦因等考古学家、旅行家多次考察该地区。1900几年，外国的考古学家斯坦因在这个玉门关附近发现了一个竹简，上面写着是“玉门都尉”这几个字，从而断定的这个土堆就是玉门关。在这中间的1000多年里面，玉门关就消失在了时间的长河中。千年历史对于玉门关，对于河西走廊，如同一场大梦，曾经繁荣又曾经落寞，而这些黄土却始终静默不语。